正是挂牌开先河，100年传承树新经。朋友们，大家好！1982年5月23日，星期日，农历4月初1，这是八卦掌历史发展史上一个难忘的日子，一个重要的日子，一个令所有八卦掌人都兴奋不已的日子，是一个里程碑。那一天，在北京市西城区工人俱乐部，北京市舞协八卦掌研究会举行了隆重的挂牌仪式。多少年来，师傅带徒弟的个人传承形式有了突破性的改变。北京各支系的八卦掌传人在老前辈的带领下，终于以组织的形式走到了一起，增加了横向的联系，增加了凝聚力，扩大了影响力。经历了那么多的风风雨雨，当八卦掌的老前辈和传人们看到北京市舞协八卦掌研究会这块牌匾，都由衷的高兴，纷纷合影留念。瞧，这张照片就是李子明先生和王荣堂先生的合影，照片中两位老人乐得合不拢嘴。这块经历了43年岁月洗礼，全国第一个单权种研究会的牌匾，现在藏于北京八卦掌博物馆。牌匾上的字是由北京书法家石品一先生题写，石先生的字清秀中透着凝重，行笔潇洒穷尽。这块在北草场14号挂了11年的牌匾，见证了八卦掌研究会曾经的繁荣和辉煌。1982年5月23日，在八卦掌研究会挂牌仪式上，时任北京市舞协秘书长范宝云同志这样说：“你们八卦掌带了个好头，将来成熟一个，成立一个。”就这样，在不到2年的时间里，北京先后成立了10多个单权种研究会，而每个单权种研究会成立，李子明先生都特别的高兴，他亲自题字作画前去祝贺，因为老人看到了整个传统武术的兴旺，民间传统武术的传承与发展，因为多方面的原因，历来都是比较困难的。作为一个单权种研究会，办公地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为了这个新生的民间武术组织更好的生存发展下去，李子明先生毅然决定将自己家刚落实政策的房屋无偿的给研究会使用。北京市西直门内北草场胡同14号是李子明先生故居，也是八卦掌研究会的会址。李子明先生为了继承和发扬传统武术，把八卦掌研究会工作做好，他把自己家的房子无偿地给研究会使用了11年之久。这个整洁宁静的小院，曾是国内外武术同仁，特别是八卦掌爱好者经常光顾的地方。直到2002年7月拆迁前，仍不断有人前来拜师求艺。这期间，李老的孩子们也面临着结婚用房。李老对孩子们说：“你们结婚，咱们到外边租房借房，这房子要给八卦掌研究会用。北草场14号，原来老门牌是3号，后来改为14号，外号高台阶。”李子明先生晚年为了出入方便，让弟子拆掉了门楼，降低了门槛。每一个走进过14号的朋友都留下了难忘又深刻的印象。2002年，西直门内北草场14号在城市的改造中消失了，但是在这个小院里发生的故事还将继续。我记得李子明先生的入室弟子孙云江老师最后一次在小院收徒，就有7个国家的八卦掌传人。说起来，这个小院拆掉也十分的可惜。创会初期是十分艰苦的，没有经费，
李老就把自己有限的退休金也拿出来，放在研究会的日常经费中。您看这块木匾，就是李老用木板刷上白漆自己写上的“办公室”3个字。当时没有经费印信纸和信封，李老就用红八行用木章盖上地址。睹物思人，前辈们虽离我们远去，但是他们对传统武术的满腔热忱，他们的大度包容，他们无私奉献的精神，将永远激励着我们前行。下一集继续为您播讲八卦掌重大的历史事件。